简单，但是又平常就存在我们之间的一门学问哈。但是首先我们还要感恩哈，感恩我们促成这个姻缘的。譬如说我们这个主人今天他不在场，他是姓博士姐，这边是他的那个经络的工作室感谢他提供这个地方给我们。那感恩我们其实会有这个姻缘，是齐华师姐在上一期，她一直促成说，希望说我把我的这个心得跟大家一起分享，也有机会让我练习怎么把我的感想来跟大家分享。那这次呢，因为上一次的姻缘，然后这次呢，我们的那个秀娟师姐她又促成我们第2次的这种新班。那个是秀娟师姐。对，在这边。大家都那个，好像大家不大清楚，要不然我们很简单的报一下自己的姓名，这样子好不好？让大家稍微认识，要不然你们可能都知道有谁是谁，但是可能不知道。那这里也有我认识很久的旧班的，我们台北班的一个师姐，像那个少曲他是台北班，他已经很久了，但是他今天又来谢谢他的帮助。还有以前我们我认识一个紫微斗数的一个马老师的他的一个也是高材生罗维佳他从嘉义上来。我尽量配合。那各位请这个每次都是来帮忙的，就是洪师姐各位大家好，大家好。那个是。他是比我认识我的师父的他们都称他是高丽师姐，但是也是我们广东的。其实他们都我们气功班都称他为师叔，因为他跟我是同辈的，就是说他认识我的先师我们先师已经往生了那他比我还早认识他。虽然认识了，可是我现在是小学生，因为我就断掉了，所以我要重学。那不过都一样我们就是先。各位感恩自己说，愿意给自己一个机会，又开始学习一种让自己身体或者是有关健康，或者是这样子可以让我们关心我们自己跟周遭的朋友，是这样子。像也有人他上一次来，又把他的朋友又找来，对不对？这也是人类的本性。那我们今天开始来上这个，那上一班我们是用广论生机班。那我们还把它区分开，所以我们是用养生班，但是因为我们的气功里面的4个精神里面有一个叫做生机，有一个叫自然，所以我们把自然摆进去，所以我们这一班叫做广论自然养生班。我们希望说上课我们不像这不是宗教的那种，所以要很轻松，你随时都可以打断我的话，甚至说我的笑容不好看都可以。要很轻松，要很轻松。人唯有在很轻松的时候，你的气才会通畅。如果说你处在很紧张，其实你已经不通了。这也是一种教学的部分所以你要常常检视说，你是不是给自己压力太大。然后延伸出去就是说，你是不是给你周遭的人延伸有压力，或者别人有给你压力。如果这样子的话，你如何去把我们环境给我们的压力化解掉，或跟它共存，或者是我们给别人的压力，我们尽量不要让它继续增加下去，甚至把它取一个平衡点。所以我刚刚讲到这个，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身体，我们看到这个身体，其实它是很复杂的，因为你看到只是表面，其实它里面有思考模式，有更多的东西在里面，甚至有记忆。那老天给人很奇怪的一个，就是他会给你很优渥的条件，相对的他就会给你相对的东西叫做痛苦，而且这个痛苦在动物越低等的动物他们不会记忆，可是人类就会记忆。然后痛苦就当然很多种东西，譬如说担忧。那你动物它可能不会担忧它有没有钱，没有钱，但是你会担心说，我台湾变安诺了我等一下怎么样？等一下，老师怎么还不开始上课？等一下广论要开始上了，怎么样？就是种种的很多担忧，就是负面的情绪在里面。所以我们在
这个人体里面，我们现在学习说，我们如何让我们这个身体是处在一个很平衡而很健康的一个状态之下。那我们今天就来探讨这个学问。那这是我的名字，好，那我们很简单的稍微报一下各位的名字啊。要不然这样子，我这样子点我至少我也知道一下哈，是翁翠清师姐，翁翠清师姐，曾秋荣。好，曾秋荣师姐，黄淑娟，这娟还是娟哈？韩静瑜，陈义荣，佑，李家芳，我知道，上次都会刚好都有事情。你有来3次吗？有啊，他了3次。3次。后来就有很多事情没办过来。好，那个这叫石丰荣哈，李明霞师姐啊，那个郭少许，然后罗伟佳，然后简淑玲哈，黄秀娟啊，然后潘永佳，张翠，这是文哈，就是一个文哈。哎，还有人没有签到吗？都有签了。有签名，有签名吗？有，好，现在大概稍微知道哈。那我们原则上是以6堂课为一个那种，就是把我们基础的稍微讲完啊。如果说到时候大家意犹未尽，我们到时候再来调整，可能会增加一个实习，或者进阶的再增加1、2堂课这样子，可以吗？好，那以联络。我们如果说用联络的话，我们以 LINE 为主，或者是可以加入我们的那个脸书的我们的先天无极气功好的那个社团里面。啊，如果说我在那边发布的话，我也在我们的那个 LINE 群组里面，我会再发布，或者是跟那个秀娟师姐联络，因为大家都在广论那边，可能会比较方便一点。这样有问题吗？没有哈。记得放轻松，随时有问题都可以提出来。好，各位，我们每一次我们会把我们的那个课程会再重新 review 一下。那我们今天会教一个动作，这个动作是怎样？因为我们这边应该没有20岁以下的人吧？那30岁以下的人有没有？没有，对不对？所以其实到30岁以后，我们人的身体照理说已经是开始走下坡。那至少我们还有长辈嘛，不管我们多大年纪，50岁、40岁，甚至60岁、70岁都有。那童妈妈80几岁在后面，刚刚童妈妈她是20年次的，她也都跟我们去那个台北班那边。她今天因为她是那个小黄的那个妈妈，她都跟我们去那边。她今天也过来这边。那各位，我们人老了会怎样？因为走下坡，那第一个动作就是不平衡。身体就不平衡，所以我们今天还是先会练习一个平衡式，会练习一个平衡式。那动作每一次会做一个动作，这个动作其实不要想，我刚刚有讲到说，人类会跟其他动物一个很诱惑的东西就是会笑。各位现在随便笑一下好不好？你看过牛笑吗？你只能感觉，对不对？你看过狗笑吗？可能在卡通上面看。可是呢，很奇怪我们这个笑这个动作它竟然因为你必须做这个笑的动作的时候，它牵扯的那个神经就会到我们的后脑，就是我们的运动眼神经跟我们的意识，它同时会指挥它。而这个笑的一个动作呢，就可以让我们的脑波改变，让我们的脑神经的一些活动，甚至脑内的荷尔蒙改变。所以说，我们所有的动作呢，因为可以借着动作来调整我们体内的一些，譬如说内分泌也好，免疫系统也好。那今天我们会做一个简单的动作，这个简单的动作呢，有的人竟然做不出来因为它会让我们的身体的马上归零，就是脑内的那个电荷或者是那个电位马上归零。各位我们学大部分都是佛教的我们都希望我们是可以给予别人的，所以我们把我们的手伸出来，这只手右手
很简单的右手，很轻松的哦。好，伸出去，然后翻过来，再回来，再翻过来，这样子是不是4个动作哈？我们再一次哦，1、2，回来，翻。好，现在这一只手还是摆在这边，我们把我们的左手伸出来，在前面，好，然后现在右手出去的时候，左手同时回来，就是一伸一缩。我们做一次哦，1，好，现在不要动哦，好，2手同时翻，2手同时翻哦，好，好来，再一伸一缩，一伸一缩，好了，再2手同时翻。哎，各位都做得不错，表示各位都还没有老化。好，现在先坐下来。各位一个很简单的动作，对不对？但是你知道吗？有这边已经蕴含了一个阴阳，阴阳哦。右手跟左手的管它的运动眼神经是不同的脑，左脑跟右脑控制的是不同的，而且你还要做翻转的动作，然后你要同时做2边的动作。这样的时候呢，当你完整的一次做一次的这个动作的时候，你已经除了你这4肢在做的时候，你的脑波呢，你已经做了一次的归零的动作。各位再做一次来，各位再学一次来。我们的预备动作就是右手在后面，手掌向上，那另外一只手跟它是相对的，在前面，然后掌心向下。那每一个动作要分明哦，不能各位都不要动，先看我这样，不能这样子哦。这样懂吗？这个就是你表示你的心是很急的。那我们要不急不徐，所以当你很焦躁的时候，或者你心里有不平衡的时候，你可以做这个动作。好，各位看到来，我们一起做，一伸一缩，2手同时翻，一伸一缩，2手同时翻。好，各位看看你现在位置是不是对的？是回到原来的位置。有的人是两只手这样子，有的会这样子哦。我曾经去过中风的一个家庭的一个朋友，那就是这样子。好，我们再做一次。然后各位先放下来，你要做的时候不要绷得很紧，你要记得做它是要变成越来越享受。当然，你的情绪如果很紧绷的时候，你要借这个动作来调整你的身体跟情绪，跟你的气场，跟你的能量场。好，我们来做一次哦。翻，再翻，好，再一次哦，我们连续做3次哈，来，翻，再伸，再翻，好，再一次哦，1、2、3、4，好，再一次，1、2、3、4，好，很好。如果说各位回去看，你如果觉得做起来很累，表示你还不到位置，表示说你做的是有压力的。你要记得，第一个手不要伸得太前面了，因为你这样子表示你有点贪心或者有点急。所以其实这个一个动作就是要让你调你的心，调你的气场。那老人家呢，你如果说常常做这个动作，会让他的平衡感比较好。他如果常常跌倒着，你可以教他慢慢做。你要教的同时，你第一个你要培养你的耐心，然后你就是这样子，让他训练他的脑部，还有常常笑。一个笑的一个动作会牵扯很多神经。我的工作除了跟各位分享这种，比如说能量这种气功以外，其实我常常去别的地方帮一些朋友或者他的亲人，帮他们调整身体。那也有譬如说重病的人，那譬如说我走到楼梯，那里面是一个哀默的，其实情绪是很不好，里面气场很不好，对不对？我又很累，但是我必须把我的身体的磁场调好，所以我在楼下就开始笑，就是这样子笑，然后甚至有的电梯，我就对着电梯那个就是我就笑，然后我就看到一个人对我笑，其实就是我自己，对不对？笑呢，就会开始调整我的那个磁场，然后我进去呢，我就会把我的磁场，这个一种好的磁场带进去，让他们看到一个让他们很心安的磁场。那所以我们自己要常常把自己调整成一个让自己心安，也让别人心安，让自己平衡，让别人平衡的一个能量场。
那我们今天要讲的能量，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气。今天我们就是要学习如何让我们的身体永远保持一个很健康、一个很好的一个能量场，而在我们日常的生活当中，一个简单的动作跟一个简单的观念就可以调整。好，我们按一下。所以，我们今天教的这个动作叫做平衡式，所以一个简单的一个平衡式。那之后我们会教甩手功，我们会教2个太极式的，一个叫拨云见日跟环抱乾坤，等等，这样子。好，那个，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接触其他的气功各位对气的感觉是怎样？比如说练气，有的人，比如说我们去很多那个什么气功治疗，或者是坊间也有很多啊。比如说我们宗教团体也有，比如说大爱的那个大爱手，它是一贯道的一个道器推展的一个大爱武器。那还有大圣禅功，就跟宗教有关系的，就是类似这些。那其实，在坊间还有很多，譬如说以癌症为调整的，譬如说郭林心气功延心气功等等，甚至我们的99神功，还有保平气很多种学派的气功。但是呢，其实任何一种功法，它不外乎3种东西，一种就是用动作，譬如说我刚刚教各位的，就一个很简单的动作比如说你去外面打太极拳，或者你做简单的动作，为什么？它的目的就是什么？让你的身体的那个气血循环变好，或者我们讲说它的那个让它活动，就是你要活就是要动动什么？其实不是只有动你的身体，其实真正就是把我们里面的那个生机启动我们的生机。这边有没有看？我想说，我以为是。刚刚好可能接到电话。我们会把我们这个今天的课的内容录起来后，会 po 在我们的 YouTube 上面，各位再去找，比如说找那个我学的本身是那个叫做先天五祖气功，会把它 po 在那边，到时候会用气功养生，然后广论生机养生班第1堂课，你们各位去找。就会有，但是可能比较不会那个马上上去。如果说各位今天第一次来，想要再看以前上的课的，可以去找以前上一班的叫广论生机班，在 YouTube 上面的那个，可以跟那个救生问一下可以去找那个课程。那好，我们刚刚讲说，我们这个讲义里面我不是每一次都会发奖励，但是有一次奖励就会用很多次。这个有的是下一次的内容，但是这里面我们会提到譬如说我讲到天人合一还有一个甩手功的一些东西会在这边，还有我们的7情6意的东西，有没有位置坐？来签个名，没关系。好，开始收机无？在刷着，开始收机。等一下我们快下课的时候，只要来上过课的老生都要出手帮救那个新生打一下气。对不起，我找一下板擦，这样。好，我们今天来正式来讲什么是气功。刚刚有说很多门派，然后练气有3种方式，讲到第一种就是用动的方式，它可以让我们的那个让我们的身体
达到健康的目的，就是比较简单的，就是用身体来动，比如说打太极拳、做瑜伽，甚至你去做甩手，都是这样子。还有包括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那个平衡式，那如果说一个简单的动作呢，再加上呢，你有意念进去，那个动作就不一样了哦。比如说刚刚讲一个平衡式，对不对？你如果光这样比，其实它就已经控制到你的脑波了。可是当你的身体说，我越来越平衡，我越来越舒服，我越来越怎样的时候，那个你的意念就已经不是只有那个动作，所以就已经进入到你的意念的这个动作。但是我们在讲意念之前，我们要讲另外一个，就是说练气还有一种方式叫做呼吸，叫做调息。因为我们讲气嘛，所以气大家想到说，气就是气什么？看得到的吗？或者是说我们呼吸，所以我们就会想到呼吸，所以就会利用呼吸这样子来调整我们的身体。所以光一个调息呢，也有很多门派，比如说用静坐的方式，用数息的方式，或者是几深一浅，或者是说深呼吸，然后急促的呼出去，或者是右边的鼻子吸，左边的那个鼻子出，或者是用那个嘴巴吸，用鼻子吐，或者是用鼻子吸，用很多种。但是，譬如说我们最简单的一个腹式呼吸，用一个腹式呼吸，就是说气沉丹田，这个都是一种调息的方式。而调息呢，也可以让我们的身体的气场马上静下来。因为借着呼吸呢，可以调整我们血中的那个含氧，或者是我们的心肺的那种氧气的交换率，它也会这样子马上让你的气场改变。因为你在调息的过程，其实我们都忽略了一个东西，就是永远一直在变的一个东西，叫做我们的心、我们的念、我们的事。这个东西呢，是左右我们最大的磁场。今天假设说你一直在做某些动作，但是你的心没有调整的时候，你一直很急，结果你做的功变成那个频率是不好的。所以慢慢的我们会把所有的动作呢，一直开始用动作也好，用呼吸也好，到最后就是我们开始调整我们的念力。所以到最后呢，我们要念的就是什么？我们这一门比较深的，就是到最后就是念内功。所以，我们从动作调息到意念的使用，到最后呢，总归都会牵扯到意念。即使你在做动作呢，也会跟意念有关系。譬如说，假设说你今天在做这个平衡式的时候，你的念头就是马上很深化把它深化到你的脑波里面。你要转移，就是每一个细胞马上在那边修补，那种能量场跟你做简单的，这样子很快的，好像要把它完成一个动作，那是不一样的。所以到最后，我们会动作调息跟心念这三种的结合，这就是我们的养生的一个方式。但是以我们垂手可得的一个方式来做，就不会让我们自己压力。要不然很多人练功为什么练到一半？他有去学，但没有时间练，因为他说他必须在一个很近的地方，然后要有一个起手式，然后到最后还要收工，前后要1个小时。天呢，我就是2步，我就是什么那我抖了，我抖，我就放弃了。因为人生不断的在做选择，当你这个选择是可有可无的时候，你就把它摆在一边。可是我们常常忘记说，这个可有可无的，常常是左右我们最重要的。就像健康是我们的最基础的东西，但是我们常常忘记说要把健康摆在最前面，常常去追求那种危害健康的东西。比如说，用世俗的人说我用健康来换财富、换名声、换地位，到最后呢，必须用财富来换健康，但是不一定换得回来。所以我们所有在练气的时候，到最后变成要调整我们的心念。我刚刚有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去检视你是不是随时处在一个很自在的状态，你是不是常常给自己压力？其实最近有一个报道，有一
有一个博士他在研究说，人真的寿命很长的，真的很长寿的人，是不是真的是他吃的很健康，他作息很正常？有，他是占很大的部分，但是不是最大的。最重要的是，如果很长寿的人，他一定是没有什么负担，他凡事都很自在，而且常常是心情愉快。所以，我们健康只要你起来喝、困也喝，放得出来，最重要还要笑得出来。你若困好、吃好、放好，然后还笑得出来，表示你就是很健康。所以要记得哦，最简单的就是最重要的。那我们讲这么多，对不对？那什么是气？阿别安那点，气本身气本身又看不到，但是呢，气它就是一种能量。凡是世间其实都是一种能量，用不同的形式在存在着。比如说你看到一个人这个人做重要，你为什么感觉他有标准吗？没有，但是他整体的能量场就是让你感受到。有的人他相貌堂堂，可是你坐在他旁边，你就觉得有压力。为什么？他就是他的那个散发出来的气场，所以那个频率是给人家有压力的。那有的人你第一次跟他见面，但是你的刚刚都这两种都到底了，甚至你什么话都敢跟他讲。师兄会不会整个太热了？我把这个弄下来，看看。我要听那个，好点。今天吗？太多了，没有关系。你跟我一样是很怕热的。各位再借你的手现在各位想象你现在所有的能量都集中在这里。然后呢，现在这只手变成这样子，然后这只手拿起来，这边假设这边是正电，这边是负电。然后各位慢慢的把它接近，不要碰在一起不要碰在一起，差不多3到5公分，然后再拉开，然后再接近，再拉开，再接近，是会热各位，有的人会有感觉，有的人会没有感觉，但是因为我们这一只手是粗的，这只手是接的。所以它的频率会这样子交互过去，好，现在各位把这只手还是右手再贴在你的脸，我们这边叫劳宫穴，对不对？劳宫穴对准我们的鼻尖这个位置，但是不要整个贴上去就是靠近，就这样子而已，靠近。好，放电。各位有感受到你的手的温度吗？热热的，对不对？那其实这边也有血管各位，如果你这样子看会不会热？跟这样子的感觉是不是不一样？2倍的感觉是不是不一样？如果说照理说同样是血管的热，你这样子的感觉跟这样的感觉应该是一样。但是你会发现，我们的习惯的气场是会从这边出来的，所以。当你这样子手一伸出来的时候，第一个你的念头叫做你已经出手，所以除了这一只手你没有念头的时候，这样子摆这样子的感觉，跟你有念头的摆的感觉是不一样的。那这有2个意义，第一个在记忆里面，这边就是一个能量的出口，在记忆里面。第二个，刚开始我叫你们做的动作，你在做这个动作的潜意识里面，你就把能量从这边放出来，而这个放出来的能量就属于你每个人自己的生物。在生物呢，在以前没有称，以前叫做气血循环。我们讲说气血，气血是2个字，但是其实它是一个名词，所以以前叫做气血循环。那我们现在把它叫做生物能。这个生物能在各位今天给各位的那个讲义里面的后面比较大的这个，其实这个是以前的那个台大的校长，是他在20几年前，应该是24年前，你看这是80年，对不对？他在科学月刊里面发表的有关我们气功的，举一个例子，
当你的收音机调整成94.3，你就可以听到那个简广；你调整成103.3，可以听到中广。你的手机如果拨我的号码0932710292，就可以，我的手机就会响。那是什么？频率。所以，我们今天要练习的就是我们的频率如何调整成你要的、自己要的，还有稳定的一个频率，这就是生物能。所以，我们的这一门的那个气功，我们要称为我们人的这个气就是生物能。我们的练习的这个就是对我们身体有帮助的这一门学问叫做生物能医学。所以你就是医生，你就是你自己的医生。而这个医生呢，又跟传统的吃药的医生就不一样。你可以借着调整你的频率，来调整你的身体的健康。那我们如果说，当我们意念启动跟没有启动，就分成说，你现在是在养生的状态，还是处于那发功的状态？像刚刚一个动作这样子过来的时候，是你在一个发功的状态。那如果说你没有这个动作，你纯粹，譬如说我们在练气，一种就是说沉淀或者静坐，让它通畅，那是一种调整内在的方式。那我们随时平常在练习的时候是有内在的循环，但是当我们要处理一个事情，譬如说我今天胃不舒服，或者心脏不舒服，我出手的时候，那时候就属于在运作。在我们生活上也是，你白天吃饭这是什么？就是在你吃饭的时候是在储存能量，对不对？但是你在使用的时候就在运作。那晚上睡觉呢，又在储存能量或者在修补。那晚上是好像是阴，对不对？但是它去在让你的身体是变好的一个状态。那你白天呢，在作用，表面上因为你活蹦乱跳，但是你是在耗用的状态，各位懂吗？所以一个叫做阴中之阳，一个叫阳中之阴。那我们身体呢，就一直在耗用跟储存，耗用跟储存，修补跟使用，修补跟使用。那你如果在它不要过度使用，或者是当你过度使用，如何来修补？就是借着调整这个频率。那我刚刚讲的，譬如说我们刚学一个平衡式，也在调整你的脑内荷尔蒙的一个频率。那今天先把这个气功的一些观念先跟各位讲，然后等一下我们来练习如何来做简单的用意念来调整我们身体的频率。先休息一下。